晴天呐、啊！啊，因为我想过想你啊啦，啊，所以我就甲好好请假啊。我想讲哦，今仔日袂当让你一个人过，我会陪你。妈心肝骨袂顺咯吼，你就是遮大心啦，什么代志拢替阿妈咧想甲焦糕。阿妈真正无白听。哎呦，阿妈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看卖。哎呦，啊你。你搁看到你目睭安尼正正红红的哦，看我你是的。妈，这位，这位就是柯泉的查某囝，晴天啊。囡仔，伊就是柯泉留给我的宝贝啦。晴天，阿妈跟你讲，这两位是。我知阿妈，阿伯、阿母，您好。对对对。我就是你阿伯啦，是讲你还阁是红孩仔时阵，我都已经离开啊，你哪会认得我？我看新闻啊，敢是恁阿伯替选的新闻啊？实在是感觉足歹势啦，竟然让你看到我选去失败的新闻。李敏姐，我嘛有看新闻啊。安尼，迄当时恁母仔囝的关系敢拢无讲介好，啊，不过即马看起来恁遐好好啊。嘿啦，啊，其实坦白讲吼，我从来拢唔敢妄望有这一天。甲讲起来，爱感谢也是甲董俊仁阿母愿意接受我。是嘛，无过甲我撒开才对啦。过去是我想过袂晓想。这后妈为着我烦恼这么多年，这么多苦。哦，那你赞啊，李明姐啊，以后你有后生、有媳妇，还有查某孙，在你身躯里哦，我看以后真正幸福快乐一百里哦。没啥啦，没啥啦。董俊啊，妈若想着讲哦。你选举时阵办记者会，我安尼一时着急跳出来替你讲话，煞颠倒害你政治前途拢无去啊！开始。阿妈，莫阁想遐啦。我跟你讲，其实我即摆已经有新的头路。你好，什么头路啊？妈，董俊伟去伯顿高中做校长啊。高中的校长，哦，喂啊，高高高，我这头路袂歹袂歹，赞，高尚高尚，什么高尚名？那是太高尚，你唔知影哦，这伯顿高中哦，唔是普通人想要读就会当读的呢。虽然讲哦，学费有较贵啦，啊，不过伊佮国内哦所有的大学录取率，咱讲是百分之百，啊，佮国外的那名校哦，我关系拢足好诶。简单来讲，伊要申请哦，诶，国外名校，那是无问题啊。这会当功夫认证诶，什么什么精英制造机哦。是讲头家啊，啊，你来做了解哈。哦，因为我后生一年就是伯顿高中诶学生。一年。你是王一林对吧？你是在我。学校相关的文件我拢看过啊，包括学生的资料，所以我对你印象哦特别深啦。你们那条条拢是学校排第一名的自由生，而且奖学金哦，你们一定有份啦。会当讲是学校的未来之星哦。想袂到你对王一林这么了解哦。我唔对，对一林哦，就是这么优秀啊，这么上进就。完全尽到因老爸。爸，阿丽萍阿姨真无简单，才一个做伙啊。咱要啰嗦啊，进来走啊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丽萍姐，你应该阁有足侪话要讲的，我卖交叉了吼，叫我来走开。嗯。多谢阿妈，阿哥多谢。妈，
啊，你这算是顶楼加盖呢，这边咱住会舒适啦。尤其是哦，这么是热天，凡正在内底哦比外口搁较热呢。啊，若寒天来啊，一定足寒的啦。是啊，阿妈，对这起来时阵，你嘛讲，这内底干一间房间，你甲清天两个人是要安怎困啊？不如去阮家，阮家有两间空的房间，你甲清天一人一间，多好。哎呦，那本来行的啦，但即嘛恁家迄两间房间拢有咧使用啊，一间是东君的书房嘛，啊，另外一间一定是蔡英啊要传落伊迄个大孙，伊要住的客房啊，对不？妈，这毋是问题啦。阿婆，今天你咧？阿伯租一间厝，予你甲阿妈做伙住，安尼，甲阿伯阿母哦住伫同一栋大楼，我嘛较方便甲恁照顾，你讲好无？多谢阿伯阿母，啊，不过我拢住伫咧学校，阿姑姑才转来一边啊，所以厝内底的代志拢是阿妈来做主啊。我袂记你泡茶给阿伯阿母恁啊，我先来去泡哈。今天，慢袂用啊。你嘛是头一届来这间新厝啊，一定有行李要整理对无？你去整理，我来就好啊。不，等等等，晴天啊，那房间在遐，我要入来，吼，啊你乖，物件关入来，看看嘞，哈。好，那安尼我先去整理啊。看看。对哦，要坐啦，坐甲冬春开讲啦，得好好泡得好，哈。哎，妈。啊。泡茶是新妇应该做的代志，我是社家新妇。搁再讲，我也袂向妈你敬茶。妈，茶啉茶。我一世人，我真正从来拢唔敢想，连恁妈嘛唔敢想，我记得有一天会当，会当和我的新妇亲手甲我奉茶，我连阮家你也听见你也想我的，妈，别哭啦，你安尼我嘛是要替你哭的，啊？来，不要怕。哎呀，妈，我你来哭到安尼啦，你该感觉真欢喜才对啊，啊？等我一下哈，等我一下。阿姐，只要想妈一点仔心意啦，我自从知影东君娶了你这么好、这么贤惠太太了后，我都去做认真打拼去赚钱俭钱，去买一条华人要给你。啊，不过有较细条淡薄，因为妈无钱的能力，都干那我都怕安尼破裂，你敢会气啊？啊！妈的心意才是最重要的，多谢妈，这是我收过的上佳的结婚礼物。老公，对我看看。妈，我想，快，
对了，摸一点茶，来来来，这样子。妈，啊，这标顶拢是晴天的奖状哦。对。我晴天真正足够读册啦吼。那这点哦，伊家己足像的，捌代志，哦，佫足够读册。啊，不过妈，这点我都无了解啦。当初你是因为我够读册捌代志，你今日拖累我，所以才会把我杀到远远远的。啊，不过你煞颠倒，把晴天留在你的身躯边。这是是安尼啦，其实当初我甲恁两兄弟啊要过互恁阿爸阿母的时阵，我嘛问因啦，是毋是我那愿意收留晴天？啊，不过恁阿爸阿母都唔肯啊，我唔再甲晴天带伫我身躯边，互伊缀我洗，我都只好一直说服我家己讲风水。团男不团女，我想讲，晴天是查某囡仔人，应该袂有偌大影响才对啦。所以我才家留伫我身躯边，我嘛干来当安尼安慰我家己尔。也毋过，事实证明啊，命运由我不由天。我即摆去转来你的身躯边啊，啊晴天这尔乖巧，熬读书又搁捌代志。所以妈，你都卖过四十年前遐风水什么纠缠哦，互因困了，安尼好不？老公，你的学霸子女，你是怕成功，互伊伫北京好好发光发热，还是你好好啊？当然嘛是我的学校啊，安尼我嘛靠我们家照顾啊。妈，啊，你讲好不？我是无什么意见啦，晴天伊若愿意，伊答应就好啊。晴天，晴天啊！阿伯，什么代志？晴天啊，你嘛知阿伯要去伯顿高中做校长啊，那呢，我刚当把你挖叫过来。伯顿。是啊，伯顿高中的排名拢是前几名。你若是转过来，恁阿爸嘛当时刷照顾你。啊，不过伯顿的学费足贵的呢。这你免烦恼，阿爸负责。你只要伫伯顿乖乖读书，安尼就好。无咯，无咯，无咯。冬俊啊，学费遐贵，哪会用互你付啦？妈，你着我尽一份心力，好不好？对客群。我这做哥哥的，拢无尽着照顾伊的责任嘛。今麦有这个机会，会当栽培伊的查某囝，我相信客群在天之灵一定会答应的。好啦，无就安尼啦。是讲今天啊，你爱乖的记得哦吼，你若转去阿爸因咧好读书。你爱更加认真，更加打拼，啊，唔通无乖，互恁阿爸歹做人，有听无啊？阿妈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要足认真读书的，袂互恁失望的。